伊朗最新释出的画面。他说呢，我们还有非常多的这种小型的攻击快艇，全部都藏在地下碉堡里面。就算你美军6到7艘，对我们来说是战力无损。就伊朗来讲，它在这么小的水域里面，它也不需要水雷，它也不需要什么，就是那个飞弹快艇就很管用。因为飞弹快艇很小，然后它突然冲出来，就发了2个飞弹就跑了。那美国是说是可以打，可是问题它的数目是蛮多的。美伊战事现在呢，在荷姆兹海峡可以说是全面开火了。今天就这个军事片，我们来带观众朋友深入的了解，因为传出伊朗的飞弹直轰了美军的2个军舰之外，还有17颗飞弹现在空袭到了波湾地区的能源命脉，这可以说是伊朗首度的开打了在波湾的一个石油设施。波湾唯一的出口路线也被锁喉了，哪一条路线呢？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会一起的来做关心。美伊战火现在烧进了能源心脏，也就是荷姆兹海峡，局势持续的升温。我们先来看到在这个昨天的时候，最新冲突是伊朗它高调宣称2枚的飞弹击中了美国的军舰。来看一下现场的最新画面。好，这是来自于伊朗所公布的影片，他说2枚的飞弹确实有击中美国的军舰，试图营造一个成功的战果。但是影片发出之后，美国方面是立刻否决了这一件事情。这个是来自于美国的中央司令部火速的反击，说这个影片是误传的，强调美军至今是零损伤的。美方则是反控伊朗方面出动了快艇跟无人机骚扰了他们的商船，因此呢，他们已经击沉了6到7艘来自于伊朗的它的快艇。但是伊朗似乎也没在担心，因为秀出了另外一段影片，是伊朗的地下碉堡出现了一大堆未来可以使用的快艇的画面。来看到这个是伊朗最新释出的画面哦。他说呢，我们还有非常多的这种小型的攻击快艇，全部都藏在地下碉堡里面。就算你美军至今打了6到7艘，对我们来说可以说是战力无损的。更尴尬的是，大家还记得吗？我们昨天才在说的，美军高调的宣布启动了自由行动，宣布要护航这一些商船还有游船可以安全的通过荷姆兹海峡，但是现实直接被打脸。最新消息是来自于一艘南韩的它的商船直接在通过荷姆兹海峡的时候遭到伊朗攻击，爆炸起火，并且呢受困在海峡当中。消息一出，这个可以说川普是震怒，并且要求南韩赶快加入我们在荷姆兹的护航行动吧。这个是在军事上面的动作，而在经济上，我们也来看到了在美国方面祭出的最严厉的经济制裁。这个贝森特财长他说，这个叫做极限经济封锁。也就是呢，他预言接下来伊朗会面对到的就是3重压力，他会发不出军饷，原油会卖不出去，而且他说呢，储油槽已经爆满了。贝森特预估只要1周的时间，恐怕在伊朗的这个石油他们的油井就会全部的被关闭掉了。美方同时也曝光了一个最新的数据，也就是说，近期在荷姆兹海峡上，一共是拦截了来自于伊朗31艘的油轮。换句话说，大约是达到了5300万桶的原油，价值他这边估算了一下，高达48亿美元，换算新台币1518亿新台币，而且2艘的这个油轮至今仍然扣在美军的手上。他说，这个伊朗的油轮仍然是被扣住的。对于伊朗的冲击，贝森特说是非常巨大，而且有压力的。今天节目一开始要特别请教这个大使怎么看了？刚刚说了嘛，美国跟伊朗互相攻击对方的军舰，是鱼死网破了吗？这一种战事一旦误判，会不会变成全面开战？同时，我们关心到的是油价现在不断的在飙涨，美方却是说呢，伊朗1周之内油井可能会全部关闭，有可能吗？大使又怎么看？现在双方就是打经济战了。其实这些军事的冲突都算是零星的冲突那先想就是说，伊朗说打了2艘美国的舰艇其实伊朗前一阵子公布了他封锁的这个荷姆斯海峡的区域，画得非常清楚，其实并不是很大。
因为它靠东线，就是它那个最大的岛荷姆斯海峡最大的岛的东线的点，它画了一条直线。然后它的南线呢，就画在哪里？画在就是阿曼海峡跟荷姆斯海峡几乎交界的地方，就是画从这个南边的角到北边的那个这个伊朗有一个定点，它画了一条线，所以其实它轰手的区域是蛮小的，就整个那个水域来讲并不大，就是在那个关键咽喉那一带转弯的那一带，就是画了2条线。这2条线就是伊朗会动武的线，说清楚的就是会动武线，你过了这个线我就打。是，所以如果说伊朗打了2艘美国军舰，可能是美国军舰事实上是进入了它尤其那个南线的部分，这已经很接近荷姆斯海峡了，所以可以说，可以推测美国海军不断在探测它能够往荷姆斯海峡贴近的这个距离在哪里。所以美国是不承认有这件事情啊。不过就伊朗来讲，它在这么小的水域里面，它也不需要水雷，它也不需要什么，就是那个飞弹快艇就很管用，因为飞弹快艇很小，然后它突然冲出来就丢2颗，就发了2颗飞弹就跑了。对，那美国是说是可以打，可是问题它的数目是蛮多的啊，所以这个地方是它就是说控制把那一段它封锁的水域它可能目前就是靠这个飞弹快艇。那所以在这个地方，如果说有美军的船只进去的话，我想他是一定打，他也画了线。可是境外他就不打了。那现在就是说，对于美国来讲的话，川普贝森特放的话，就是美国现在对伊朗这场战争的现在的重点，就是经济把你怎么封锁，让你油卖不出去，让你钱进不去，没有钱，让你就产生什么呢？什么军队发不出饷啦，然后国内什么物价大涨啊，然后你的这个你的储油设施都没有办法再装油了，所以你就要停产啊。这些问题就是说，他就等于说，就跟美国讲的，川普来讲的话说，我要把你的储油设施装满，你们都没有办法再装，最后你们就爆炸了。那等伊朗爆炸，那伊朗马上就回对说，我就看你你把我这些荷姆斯海峡都塞了以后油都出不出去以后。大家就看这个油价不断飙，不断飙到看你美国爆炸，那油价是不是飙？因为贝森特说这3点都是他讲的有没有研判是不是精准我不晓得。可是美国的油价上个礼拜是4.2块一桶，4.2美金一桶，这个礼拜已经到4.47。我觉得4.47美平均价不是说每个地方它平均价4.47，这个今天早上在 CNN 上面标出来的，然后还特别标了一个2月28号228事变发生的时候，我讲的228事变是美伊战争因为他那天开打，228事变开始的时候那时候油价美国一桶是2.9毛，2块9一桶。所以现在这个涨的是蛮快，一个礼拜又涨了2毛多，所以看起来的话，就是说如果再撑1个月的话，那这个油价看起来往上撑的话，就看川普撑不撑得住。那伊朗撑不撑得住，我们也不知道。那所以双方现在就是在看互掐脖子，没有拿刀乱戳，那个只是那互掐脖子，所以现在就看谁的气比较长。谁的肺比较强一点，不要被掐死，不要被掐死。所以川普看起来说了很多狠话，不过他的自由航行，说实话，人家把他戳穿说，他是导引式的自由航行，是什么导引呢？就远距告诉你船怎么走，你走哪里安全，你走哪里。这不是护航护航是军队赶你军舰弄一个方阵，对，我在外围，你们这些都躲到我的方阵里面，这才叫护航对不对？你这个是导引，远距导引，所以空话一句，而且法国的这个总统这个已经说了不参加，所以现在的川普还是依旧孤家寡人一个，然后就看看美国的原油价格有没有帮他忙了。如果不争气的话，到5块一桶的话，
川普可能就不会这么硬了。好，我们看到这个军事行动哦，在海上美伊之间的军事行动，现在已经变成了一场经济战，比的就是谁撑的气比较长。这个石油价格一直不断的飙涨，到底美国跟伊朗谁会先撑不住呢？不过这个油价看起来还是会在持续的飙涨的另外一个关键的原因就是现在呢，伊朗首度的针对于在过去24小时，针对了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发动了这一场空袭，恐怕让油价在持续的快速飙升哦。这一次的行动，我们来看一下，一共是出动了数十枚的飞弹跟无人机之外，锁定的就是他们重要的国营的油轮跟当地最大的港口兼石油储存区，这个地方叫做富查伊。这个地方之所以重要，等一下我们带观众朋友稍微了解。那阿联已经强硬回击说了，你就算在这边对我们射着各种的飞弹，但是我们也拦截了15枚的飞弹跟你们的4架无人机，还怒轰伊朗根本就是海盗哦。那伊朗的外长也警告川普跟阿联酋，政治危机无法是靠军事手段来做解决的。我们刚刚说了阿联的这个地方富查伊港为什么这么重要？就是因为最新消息来自于《华尔街日报》的揭露说，其实呢，它不是一般你所认知的港口而已，它是荷姆兹如果在瘫痪的时候，能源出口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地点。原因就是它位在阿曼湾，是完全绕开荷姆兹海峡的。包括了这些波湾国家，像是阿布达比，可以透过境内的管线把石油运送到这个港口，避开荷姆兹海峡，再出口到其他的国家去的。那么，另外更重要的事情是，阿联大家还记得吗？不是前几天才刚宣布他要退出 OPEC 吗？代表他在石油上面有非常多的计划，他要增产之外，他还要绕开荷姆兹海峡，透过他扩建的这种油管，把这个他们的石油给运送出去。这一回遇到伊朗这样狂轰，会不会这样的希望等于落空了？那伊朗确实也找到了这个波湾国家现在非常大的一个致命的弱点，在这样的攻击之下，会不会其他的整个波湾国家还有石油的价格也会不断的高涨？波湾国家会全部陷入在战火当中吗？干哥怎么看？我个人认为伊朗这样做是不智的。为什么？因为你就扩大了战线，你造成了你的邻国非常大的经济损失啊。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坦白讲一句，它等于是在中东一个很让就是说游客观光客，因为大家都知道杜拜的帆船饭店等等的，因为它在经济上面坦白讲一句，它是中东的一个等于是模范就对了。但是呢，它在产油方面呢，它其实老实讲一句，它的经济也是很依赖它的石油。为什么？在战争发生之前，它日产原油340万桶一天，日产340万桶。那因为波湾战事的关系，它现在缩减到大概一天只有160万桶了。那所以其实对他们来讲影响就很大了。那今天碰到了伊朗对他们发射飞弹了，那真的是可忍孰不可忍。我要特别强调一下15枚飞弹里面有12枚是弹道飞弹，有3枚是巡弋飞弹，然后这些飞弹都被爱国者系统拦下来了，也就是说还有另外4架无人机都被爱国者系统拦下来。对，但是也有这个漏网之鱼，所以他打中了哪里？富查伊哈港啊，富查伊哈港就是阿联酋这个国家最重要的一个港口，也等于是它的经济命脉那有点像伊朗的那个哈尔格岛那种味道，就是说这个港对他们的石油命脉来讲的话是非常重要的。那你专门打我这边，虽然只有3个人受伤，而不是死亡哦，可是那种心理的压力是非常大的。对，所以在这种情况底下，事情一发生，伊朗总统裴泽斯基安最新的外电去骂革命卫队 ，IRGC 你们在搞什么鬼？我没有批准这项军事行动啊。那革命卫队就没有讲话。那你知道，像这种情况发生之后，就等于说你们的军政跟军令2个系统其实是不同心的、不同调的。大家必须要搞清楚，就是说为什么你会发动这种攻击？其实裴泽斯基安他本来就比较被认为是温和派，虽然在跟美方的谈判里面他从来不示弱的，但是呢，
在革命卫队的眼里面，会觉得说你这个总统并没有办法维持我们伊斯兰的光荣的传统啊，没有办法伸张我们什叶派应该有的利益。所以老实讲一句，他在国内这个总统说句实在话，能不能够真的掌握到军队的实权，那是另外一个问题了。所以今天发生这样的事情之后，裴德斯基安私底下去骂 IRGC， 就代表说这个政策是不是到底是一贯的？就是说我们真的要这样子做，我们要攻击邻国，以造成油价继续攀升，让全世界经济动荡，让美国头痛，是不是真的是有这样子的策略？其实我觉得在伊朗内部本身不见得是一致的一种政策跟看法。那可是对于全球经济所造成的影响是非常深远的。我们最近都去加油，就会发现油价一直掉不下来。那将来会影响到的，这不仅仅是只有在欧美国家，在亚洲也会受到很大的影响。所以这个战事继续发展下去，我真的非常的不乐观。好，伊朗到底该不该去做这个行动去攻击波湾？我们看到伊朗内部现在已经有完全不同调的一个声音了。那另外一方面呢，为什么伊朗今天做这个举动，造成波湾国家非常的担心？原因就是荷姆兹过不去，他们已经把这个在阿联的这个富察伊哈港视为是重要石油命脉，现在如果也被堵住了，是不是代表所有的石油都会出不去？那会不会这也是伊朗他今天祭出这样子攻击的重要原因？那上这个又怎么看？我想，这是伊朗攻击这个富察伊港，那么主要针对苗头还是针对阿联酋啦。那虽然那个地方其实是阿曼，但是呢，这个部分的这个港，在2012年投资建设的这个阿布达比原油管道，这可是在当时的时候是全波湾备受瞩目的一个，就是说没有经过这个我们刚刚讲说这个荷姆兹海峡的一个新的思路。我们知道，因为其实在波湾的8个产油国家里头，当然首先沙特第一名最大，第二大的部分其实应该讲说，一方面是阿联酋，当然伊朗也很大，所以大家都是有这个石油竞争实力的时候，它就会产生的某种程度的，大家是不是在立场一致？我们知道这次呢，美国打伊朗，大概基本上你可以看到比较整个倾向于美国，或者至少对伊朗比较多批评跟各式各样的这个谴责的，当然就阿联酋了。那么阿联酋因为遭遇这个事情当中，你也看到在这么短时间之内退出了OPEC 跟 OPEC 加，乃至跟中国结好，这个部分它整个国家的战略布局是很惊人的。对，好，那伊朗为什么还是要打那里呢？大家虽然没有说这个政治态度有差，都知道其实我讲伊朗这一次我们看他打得凶不凶？其实没有很凶啦，因为其实我们知道，在这一次的这个攻击当中，在整个富察伊港还是拦截了10多枚的导弹跟好多架的无人机，所以对他们的破坏其实是比较局部的这个管线，然后也没有死，就3个印度工人受伤而已。所以对伊朗来说也是警告。伊朗为什么警告？意思就是说，所有要绕出荷姆兹海峡的任何的方式，我都有能力打得到。我们知道，其实，在管道当中，沙特到红海这里还有一个非常更大的管道，这里油是直接从红海这里直接进到地中海，有点攻击欧盟。所以，这个部分伊朗就没有攻击。但是在南边阿曼这里，尤其阿联酋卖的油很多都是跟亚洲有关。然后，所以现在荷姆兹都被卡住了，包括其实阿联酋大部分的油都被卡住，所以这里一直长久以来都是这一次美国伊朗在战争过程里头极少数，因为它就在南边嘛，阿曼旁边是也门，那也门现在很难搞，对，亚丁湾那边也很危险，所以真正的可以自由，一直在美伊战争开打之后，一直有油走出来的，没有经过荷姆兹就是这里。所以刚刚大师讲得很重要，现在伊朗就是说要让美国方面油价一直上涨，然后美国最后爆掉。然后呢，美国要让伊朗你最后没有油可卖，大家都卡在荷姆兹，你最后就什么都卖不出，你没钱到，你最后萎缩掉。所以2个部分的战略在这过程里头，其实阿联酋在这里头，虽然他们在整个布局，但它就会变成一个有可能就是说伊朗的整体的大战略这点跟美国对抗当中，有一个油还可以继续卖，是，而且还可以到时候跟大家结好的状况。所以我认为现在接下来的部分是伊朗这次的警告的部分，主要还是在荷姆兹。那我认为现在看起来，大概5天后检查完，很可能在2个礼拜之内，它就可以重新供应了。如果没有继续再攻击荷姆兹，攻击这个富察伊港的话，那应该就是一个宣示性的作用而已。好，接下来持续关心的是中国大陆的大礼包已经正式的抵达伊朗的。那么来看到是德黑兰是
2次连闯2船哦，连闯了这个突破美军在荷姆兹海峡的封锁线，怎么做到的？等一下持续来关心。那刚刚说了嘛，这个中国大陆的大礼包送到了伊朗之后呢，川普震怒，他就放话说北军有做军援，但是到现在美国还是拿不出任何的证据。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会特别来做关心。3个火线话题，等一下也请来宾帮我们特别做解析。因为呢，这个海上做执法的时候，美国发现这个船上，他说呢有军民两用的这些设备，那都会列入纳管的对象，包括了金属啊、电子零件。那这一次呢，美军所拦下的这个图斯卡号，到底是真的在查里面有军援，还是美国在帮自己做的这个突袭检查，找一个法律的正当性呢？第二件事情是，川普直接点名了说中国有送军援给伊朗，但是到现在没有拿出一个证据来，也没有去告诉大家说这个东西里面军援的武器有哪一些，到底是真的有掌握，还是他没有证据，还是他又不敢惹怒中国，所以不敢说，这是第2个问题。第3件事情来看到伊朗呢，现在是已经突破了来自于美国的封锁，那美国呢则是扩大执法，现在呢它的执法已经转到了印太地区去这边扫荡船只。那么如果说连荷姆兹海峡都守不住，美军这一套封锁是因为他不敢跟伊朗硬碰硬吗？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都会一起来做关心。好，我们赶快来特别关心到这个是最新的消息，波湾载沉火药库，因为美国的海军陆战队在日前是强行拦截了一艘伊朗的货轮，这个是图斯卡号，理由是呢，他认定了上面有许多的是军民两用的物资，所以把这一个货轮给拦截下来了。但是问题是说，什么叫军民两用？现在的关键来讲的话，其实是非常的模糊的，包括了金属，包括了电子元件，包括了管材，这一些都是吗？那么等于是说，现在有关于军民两用的说法都是美国自己说了算。那在这个时候呢，更关键的事情，也是同样敏感的事情是，拦下了这一艘船只之后呢，川普总统就说呢，他没有想到这是来自于中国给伊朗的礼物，而且他说，我以为呢，我已经私底下和习主席达成了谅解，英文是他说我已经达成了一个 understanding， 这个中国应该要理解，不应该去做这样子的事情。但是川普也没有点破说，这艘船上面有什么样子的东西呢？所以现在被视为是说，这个是一个舆论战的操作吗？还是一个情报战的操作呢？还是美国在为他的封锁失败要找一个台阶下呢？在此刻，我们来看到是美国的财长贝森特放话了，他说已经封死了伊朗的石油，迫使伊朗接下来只能减产，直接会冲击的就是伊朗的经济命脉。他说荷姆兹海峡已经被完全封锁了，但是我们来看到现实却不是这样子的，2艘伊朗的船直接突破了封锁线，包括了西里城号，还有这个是舒甲2号，都穿越并且突破了荷姆兹海峡的封锁线。而我们收到的一个最新消息是在这个来自于媒体的报道，在荷姆兹海峡上面，伊朗已经针对了一艘货船，没有挂有国旗的货船进行了攻击，那么驾驶舱已经受到重挫，这是我们收到的最新消息。另外，美国则是扩大执法，现在呢，在海上，尤其在印太地区这边来扩大执法，拦截疑似是援助伊朗的船只，全部都会把它给拦下来。所以今天节目一开始特别请教委员怎么看了美军拦下的图斯卡号，但是川普说上头有中国送给伊朗的礼物，这一批货可能是什么？会是川普所说的军民两用的东西？那会是什么东西呢？比如说军工的关键零组件、无人机飞弹的相关技术，还是说伊朗为什么要冒这么大的风险去突破这个封锁线？那委员怎么看？这些年在美国政坛一直有一个危机处理的策略这个策略就是一句话，说当你无法解决一个问题的时候，你就把这个问题闹大那么很显然的，川普现在就是采取这个策略，因为他原本已经是进退两难了，显然他的盟邦在这个时候也不愿意伸手。然后呢，他希望和谈有进展，彼此的这个立场差这么多，那他最后只能怎么做呢？他最后只能够希望找有力量的中间人而不是像巴基斯坦，是像中国大陆、像俄罗斯这样的中间人出手那么也许这件事情还有可能转圜。所以呢，他这个策略很简单啊，他就是把这件事情闹大，所以玩了所谓我封锁你的封锁游戏之后呢，接着就要拖中国下水嘛。
所以这根本就是一个欲加之罪，何患无辞的说法。大家想想，中国大陆真的要运补给伊朗，一定要走海路吗？不能走陆路。中欧班列不就是经过了德黑兰吗？那再讲退1万步好不好？走公路，它也可以走这个陆路进入伊朗啊。如果真的是这么重要的军事援助，会这么蠢的就摆在船上，然后随时都有可能冒着风险被你拦截？大家不要忘了哦，前几天中国大陆的054A 大庆舰护航4艘游轮哦，当时是悍然跟当时封锁这个荷姆兹海峡美舰只差200公尺哦，它就直接插入在那里了，然后就挡住了。美国也一声都不敢吭啊，所以如果今天这一艘船真的很重要，他早就派2艘054来这里护航就好了。为什么呢？所以看起来就是一个很普通的这个工业用的这些材料、这些设施，可是现在是美国把它拦下来了嘛？所以美国拦下来之后，美国说那5000个货柜装什么？就是美国一个人说了算啊。他说那5000个货柜都是装满了大疆的无人机。你也没办法啊，所以显然的，美国就是要把中国大陆拖进来嘛，拖下水。但是我要讲的问题是说，美国玩这一招，我封锁你的封锁，不是一个聪明的策略。他认为他用这一招可以逼大家一起来解决这个问题，可是他殊不知，我在先前讲到了，伊朗绝对撑得比他久，他撑不过啊。今天几号了？马上就4月29号国会就要开会了，5月1号到4月9号，这2天，不管你用什么时间来算，你用228算，那么开战这一天算，那就是4月29号，60天。如果你用他这个宣告向国会宣告这件事情是3月2号，那就是5月1号。所以就在这2天，美国国会就要决定了。这对川普来说已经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这个宪政危机了，他的权力保卫战了。所以对伊朗来讲，再撑个10天8天不是问题啊。但是更惨的问题在哪里呢？就是他今天搞了这一招之后呢，倒霉的是他其他的盟邦就今天在荷姆兹海峡要过伊朗1道封锁就已经够可怜了，现在要过2道哦。我曾经说过，本来打个电话给德黑兰交点钱，这个船就过了，现在不行了。现在打给德黑兰之后还要打给华府哦，两边要同意他才能通过。所以倒霉的是全世界，所以他今天搞这种极限施压的结果，其实最终的压力会反噬到他身上的。他一直以为说伊朗撑不住了，他要在这个什么和谈期间又用尽各种手法，逼伊朗在和谈期间让步。可是殊不知，我刚才已经说过，伊朗已经是磨刀霍霍了，等着美国上这个砧板了。如果你是伊朗，你会在这个时刻去示弱吗？讲退1万步，就算和谈结束了，美国的船还敢停在荷姆兹海峡吗？他立马就要逃走了，因为他留在那里就被伊朗当靶子打了。所以对伊朗来说，他怎么算都是一个稳赢的局，他根本不可能在这个时候退让。那对中国来讲更直白了，老子我真的如果要干嘛，我就派军舰来哦。那么如果不是，随便你怎么玩。所以很显然的，北京政府也只是看穿了美国现在拖他下水的这种伎俩而已嘛。好，那同样的一个问题也请教苑老师怎么看？就是这一艘被拦下来的船，那干脆美国人就公开说上面是不是真的有军民两用的东西？到底是什么东西？为什么都不公开？是怕惹怒了中国吗？还是有其他的原因？苑老师怎么看？这个是美国前驻联合国大使那个印度裔的黑利所制造的谣言啊。就说是这艘的话呢，就是伊朗的这个图斯卡号里面所带的这个很多武器啊，也是军民两用啊。然后呢，他就想要栽赃给中国。那中国的发言人啊，这个郭家坤已经讲了，就是说这个是就是无的放矢，没有任何意义。我这边的话呢，分成几点来讲，但是几点之前的话，我要强调一个重点，就是说美国现在这个情况啊，真的是伊朗是老神在在。你看今天的头条消息就知道，伊朗说我们根本没有要求他什么停火，我们就不派人去，因为美国不值得信赖。而且从头到尾还在进行封锁后的再封锁。大家地图一打开，美国真的是莫名其妙，隔得那么远，那封锁的是阿曼湾啊，大家可以看一下阿曼湾跟荷姆兹海峡里面的那个宽度。所以这边来讲的话呢，我觉得它是谣言的。第一个的话呢，这个时机很不对，很敏感，就是中国要帮助伊朗。老早中国跟伊朗之间的关系，就是中国是在整个制裁期间唯一买伊朗的大国的石油了，伊朗的石油大量都是卖给中国，所以中国这边要做事情的话呢，也都是老早都做好准备的。这个我们同文同种，就比较知道做事情的方法，不会赶到最敏感的时刻，他们在停火送2厢坦克车去，这个胡说八道，根本就是。然后第二个的话呢，什么叫军民两用？我给大家举一个例子啊，我到那个福州的无人机小镇去看过，有一次看到他们那个无人机里面的表现。对无人机的话呢，就是从山区发生灾难以后呢，要避免问题
题的话，他们有深化，直接送血浆过去。然后那个介绍的人跟我讲说，打仗的时候要先准备好粮食跟血浆，就也在医院。所以这个就叫军民两用，就是有很多的科技，你本身来讲就可以当在军队叫暂时的用，就是包含我们的停车场，其实名义就是防空洞啊，那意思也就是军民两用嘛，就是每个人家里都这样子。然后另外的话呢，我必须要强调一点，伊朗这个国家跟委内瑞拉很不一样，伊朗的军工是非常完整的，伊朗自己生产武器的能力是全世界排名第18国啊。那么它有的东西的话，可能需要一些零件，但是老早自己就已经逆向工程都做出来了。而且这一次的，我刚刚一直在强调，就是说伊朗本身无论是无人机啊，然后这个超音速导弹啊，还有他们的导弹发射器里面都是非常完备的。好，这些都不讲。真正支持伊朗的话呢，就是俄罗斯。俄罗斯人家是讲明了啊，各方面，俄罗斯也是不但是个军事大国，而且跟伊朗之间有这个没有办法取代的一个关系。所以说，俄罗斯就帮助伊朗。那伊朗这一次打的之所以比去年6月准很多的原因，我们不一定非常清楚。但是我们确定一件事情，就是说俄罗斯有帮助，但只是讯息能够发挥到一定的阶段，再加上美国加以色列一开始有点轻敌，都是完全认为他没有海军了，没有空军就直接进去啊。所以呢，在这种情况下，我必须坦白讲，中国绝对不会帮助，否则就像耿爽讲的，那美国早就惨了。我告诉你。好，我们看到这是伊朗，它背后有它的底气在，有它的军事武器的底气在，也有来自于俄罗斯的援助。那另外一方面，也是因为这个底气吗？我们看到美国说它封锁了荷姆兹海峡，但是2艘伊朗的货船就这样冲出封锁线了，是说美军没有这个能力把它给拦下来吗？另外就是刚刚我们回到刚刚另外一个问题，说美军现在他去盘查的对象已经到了印太的海域去，是不愿意跟伊朗的海军起冲突，还是他要扩大他的这个检查范围？干哥怎么看？好，我们就看了哈，不是才刚刚抓了那个图斯卡号吗？对不对？现在怎么会有一艘洗礼成号你跑掉了？这艘船不是货轮，是油轮，是载油的。还有一艘叫苏甲2号也跑掉了。奇怪了，美军你不是说你封锁荷姆兹海峡，以美军的封锁能力，他们怎么可能跑得掉呢？好，这就出现一个盲点。当你在抓图斯卡号的时候，你说你们怀疑这上面5000个货柜有什么？有可以资助伊朗的军事工业的这个资财，那而且还暗指说是中国提供的，那你认为说是什么？他们有一个就有个报道说里面装的是火箭推进剂的燃料，那这个指控就大了。我跟你讲，如果今天它里面真的装的是中国提供的火箭推进剂燃料的话，那我看那个川习会也不用开了，也不用开了，对不对？你公然资助它像这样子的燃料这样的东西，就等于要让它的飞弹，让它的弹道飞弹还可以再继续上架，那专门拿来干嘛？拿来打我们美军的，那我们还谈个什么？对不对？所以我觉得图斯卡号已经被美军扣押了。扣押之后，他到现在还没有讲出到底它上面载的那5000个货柜里面是什么内容物哈，就代表很可能什么？很可能是乌龙，抓错了，一抓发现不是啊，钢筋水泥啊，这怎么能够算战争物资呢？对不对啊？或是这个铜管啊、水管啊这些，你就不能够算是真正的资助这个敌人的战争物资了嘛？所以图斯卡号它现在到底装什么？美国不讲。然后凸显出另外一个缺点就是什么？你抓了图斯卡号，你发现很头痛，你要把它放在什么地方？听说是放在伊朗那个就是南边的一个小岛，你知道那个小岛，结果你要派兵去看着它。然后听说它上面的有菲律宾的船员啊，有那个印度的船员啊，已经准备叫他们回国了。然后有几个伊朗船员，不行，抓起来干嘛？还要派人看守？为什么？印度、菲律宾可以送回去，伊朗船员一定要抓起来，不管你是不是这个我们反我们老美的，通通要抓起来。那个要派多少人，你知道？那你就要派很多部队，所以你现在荷姆兹海峡里面，你没有办法去针对每一个点当然，美国的 GPS 没有问题，可是你要派人力去抓它，就像你今天空降图斯卡号的时候，是要用海豹那种小队去抓它的。那所以美军没有办法做到每一艘都拦下来，果然被这2艘跑掉了。那接下来是不是会有更多船跑掉？一定会。
不过你知道美国的那个中央司令部啊 ，CENTCOM， 他们又讲了说，我告诉你，我们现在有新的情报进来，那个情报代表什么？他说，可能中国要提供红旗19，类似像 S-300的那种防空飞弹给伊朗了。然后我们现在就在想说，好，如果说有一天他们真的能够抓到中国的红旗19的话，那再来说，如果抓不到的话，那我跟你讲，美国的情报单位，他乌龙就搞大了，而且专门造谣生事。如果这样再造谣生事下去哦，川普这场仗他打不完，你知道，他很难收拾，你知道，因为他要面对的即将不是伊朗，是中国，你怎么打得下去呢？现在荷姆兹海峡全面的引爆的是全球的能源核弹，我们要来看到是在这个时候关键的敏感时机，普丁补刀要断了德国的能源命脉哦。那么现在说俄罗斯成了这场中东战争下面最大的赢家吗？另外就是巴拿马运河成为在荷姆兹海峡被封锁之后的另外一个救命稻草，但是因为它能够运补的量实在太少了，是不是也会出问题呢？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都会一起来做关心。赶快来看到的是，全球的能源战现在已经先爆发了，因为呢，国际能源总署已经开始下了重话示警，说接下来可能面对的是人类史上最严重的一场能源危机了。事实上，在荷姆兹海峡被封锁之后，我们赶快来看到实际的数据，全球有20%的石油已经直接供应被卡死，每天甚至高达1300万桶的原油直接消失在市场上面。就在这么危机的时刻，俄罗斯又祭出了一个新的政策，他说从5月1号开始会切断友谊输送的油管，停止对德国这个国家来输送它的石油哦。那么我们来看到这个消息一出的时候，等于是一个能源核武等级的致命打击。赶快来看到是对于德国的影响，他们这边现在做了预估，德国的 PCK 的炼油厂的产能恐怕直接一口气锐减17%，直接冲击的就是柏林大约90%的车辆的燃料呢都是靠 PCK 来做供应的，现在都会因此而受到打击，包括首都的能源链也会因此受到动荡。那么德国的工业因此会被迫立刻来降产降速。那么所以节目一开始我们要来特别关心到俄罗斯这一刀是不是等于直接直击了德国最重要的能源心脏呢？这是杀鸡儆猴，顺便告诉欧盟国家说，再力挺乌克兰的话，下一刀就是会对这些欧盟国家祭出能源的制裁吗？美伊冲突现在看起来，俄罗斯反成了最大赢家吗？委员怎么解读？对，我刚才讲过了，就是说这场战争的成败只有一个关键，就是谁撑得久。大家比看谁撑得久。这个我们叫做这个全民韧性也可以啊，就到底是你美国的民众、欧洲的人民撑得住，还是伊朗的人民撑得住，就这么简单。谁撑得下去，谁就是最后赢家。所以在这个博弈的过程当中，俄罗斯做的这件事情，等于是助了伊朗一臂之力哦。就是在2021年哦，那个时候是俄乌战争开战前。我给大家复习一个数字哦，那个时候德国55%的天然气是来自于俄罗斯，35%的石油是来自于俄罗斯。后来俄乌战争开打之后，北溪1号、2号断掉之后，德国面临了非常重大的产业危机跟冲击，因为这个能源价格暴增，所以它的产业就开始赔钱了。然后，所以它2023年它的经济出现了技术性的衰退哦，就德国很少出现这样的状况的。各位只要看2次大战世界战后哦，德国的经济一直是在稳健的往上攀升。可是德国的产业面临这么大的冲击，原因是什么？就是因为能源的问题啊。那后来德国的能源从哪来呢？一个就是像哈萨克，它从友谊输油管来哦，另外一个就是从中东来了。可是各位知道，现在中东乱成一锅粥了，所以中东的油也别来了哦。那再加上哈萨克的这个友谊输油管又被断了，又被断供了，所以你哈萨克现在用海运来运哦，那个花的时间太久了，成本太高了。所以德国现在因为俄罗斯补了这一刀之后，整个东德的炼油厂，它的这个石油的来源都会面临到了很大的冲击跟影响。那你说对德国来说造成的影响，只死德国一国吗？不是的。任何了解欧盟的人都知道，欧盟原本的最大的支柱是这几个国家：英国、德国、法国、意大利。英国脱欧之后，欧盟现在最重要的支柱就是法国、德国跟意大利了。特别是德国，
德国长久以来在欧盟面临到欧元危机的时候，是德国的央行去救的。所以现在连德国如果都自顾不暇了，那欧盟就完了，欧盟自己就面临到很大的冲击了。所以我说，今天大家在玩就俄罗斯在做的就是隔山打牛的游戏啦。我就说我今天打了你德国，我拖垮了你欧盟，然后你欧盟面临到了这么庞大的压力之后呢，你接下来你可能就撑不住了，撑不住要该怎么办？就要赶快把这场战争收尾了。那压力要压到谁身上？压到华府身上嘛。就好像我们上一题讲的，他把中国大陆拖下水，就是希望中国大陆施压给伊朗，叫伊朗别打了，不是就这么回事吗？所以今天大家都在玩这样的游戏，可是关键的点是在谁撑得久。我看过很多的评论家就有一些这个有台的评论家一直唱衰中国，说这场战争中国不是最大的赢家，因为中国的经济受到了冲击。我认为中国是最大的赢家，最主要的原因是中国的角色跟地位在全世界是彻底的翻转长久以来，中国是被西方跟美国污名化的，现在是黑白对调、猪羊变色了所以这是中国是最大的赢家。可你说中国的经济会不会受到冲击？当然会啊，全世界的经济都会受到冲击。但是关键是什么？谁撑得住，谁撑得久？对中国来说，它的经济撑下去绰绰有余；对伊朗来讲，它已经是生死存亡了，它是一步都不会退的。所以这场战争的胜败很明显的啦。美国跟欧洲这些西方国家，我不相信他们可以撑得比中国或者是俄罗斯或者是伊朗更久。对，好，这一场战争造成的能源危机，美国的盟友受到的冲击是现在看起来最严重的。那撑得下去吗？这是一个关键点。现在美国也想到了一个方法，就说好，那不然如果说荷姆兹海峡被封锁的话，干脆呢，我们从这个巴拿马运河来运送这个石油的转运好了。但是呢，现在在巴拿马运河这边也有其他的问题，我们特别来关心到在巴拿马这一条路线因为亚洲的炼油厂呢，现在是直接转向美国来购买石油、天然气，那当然就是透过巴拿马运河，怎么运呢？把货品从巴拿马运河这边转到亚洲跟其他市场。但是现在的问题主要就是因为巴拿马运河的运量，全球运输量其实呢只占全球5%，还是非常小的。那这么小的一个运量我们看到它现在可以说是塞爆了，多塞呢？排队状况是在2023到2024干旱危机的等级，平均你要运东西，你得等待3到5天。那你要插队的话，还要付这个插队费，飙到了400万美元那这样的状况之下，我干脆还是使用荷姆兹运河吗？那岳老师怎么看？这个所以说句良心话了，因为这个消息牵涉到我们在座的所有的人为什么呢？因为呢，这个整个是代表这个消息是非常不好，因为这个世界长期来讲依赖原油以及天然气，这个依赖的程度已经大到大家难以想象，尤其是东北亚这个地区，包含台湾在内，我们这些区域当中的话呢，受到中东的有出现这种现象，那这个事情呢，本来是不应该发生的。这个就因为川普这个人又笨又坏又傻，所以说让他发生。发生以后呢，他居然不知道伊朗可以控制荷姆兹海峡，然后荷姆兹海峡呢是占了世界上的有人说是25%，有人说是20%。不管怎么讲，这个油跟气他们都是刚需，你要多少卖的人是要达到最多最好的价钱，买的人的话呢也是要买到最多，所以说他们之间的需求是固定的。所以因此这个油跟气的20%或是25%不是像你想象中说。这个其实还有80%在哪什么的，不是这个情况。因为这个实际上的话呢，就目前为止在资源分散来讲，我同意刚刚我们孙委员讲的非常好，就大陆已经做好万全的准备，就油也不是只有中东的油，那油也不是只有海上的油，而且油也之外的话呢，有煤发电，有自然吸收，有电发，有风发电有光发电，什么水力发电，什么一大堆，大家都知道。前面听的消息，你不得不佩服，就有人先做了规划，但是这里头当中像韩国、日本、像台湾这些地区出现了一个大问题，就是说他们的工业的发展、老百姓的生活完全依靠这个中东传递来，所以因此大概在1个月前就已经有转向美国购买。那个时候，这个川普还得意洋洋的讲说，我们油多得很，他们来可以向我们买什么的他们还兼卖委内瑞拉的油什么的。但是这里面有一个，应该讲起来是有3方面的问题了。
第一个大家看这个路线就是非常非常长远的，跟太平洋。然后第二个的话呢，就是刚刚主持人也提到了，就是说那个这个巴拿马这个运河当中它的运送量，因为巴拿马的运河为什么一定要排队，而且运送量很小？因为大西洋跟太平洋它们之间的位置是不对等，就要一次进来这样，没有直接走的。那荷姆斯海峡是一个自然天然水道，这根本没有这个问题。然后第三点原因的话呢，就是说我必须坦白讲，其实这个数量并不大，因为美国也需要从中东进口油了，否则大家只要看一件事情，这个战争一打起来的话呢，美国的油价为什么上涨？因为美国也是需要中东派出来的油，所以说这个波斯湾产的油对美国来讲，对全世界来讲都特别重要，但是对于亚洲这几个地区是特别重要，所以我们面对的麻烦特别大。对，好，所以现在等于说全球的这个能源要运送面临很多的危机哦，包括这个荷姆斯海峡被封锁之外，刚刚特别看到了嘛，巴拿马运河的运输也长期现在呢常常塞车，所以在运送上面也碰到了很多的问题。但是在此刻，我们看到的是还要面对的事情，就是在荷姆斯海峡这边，我们看起来全球的这个航运要改写规则了吗？因为呢，现在看起来这个伊朗他又设了一个新规定，他说接下来在这边要设立新的安全走廊。然后呢，未经授权不得通行，违规直接开火驱离，有点像是在做这种军事化的管理全球的航道，而且这边还出现了诈骗的问题耶。有人被诈骗说付了这个过路费，结果事实上他付钱的对象只是这个诈骗集团，也不是伊朗的政府，结果他在通行的时候就直接被开枪，现在可以说是乱象丛生。干哥怎么看这个海上规则？国际刑警组织现在在追这条船，真的被诈骗的船。你知道现在已经出现诈骗集团，诈骗集团在我们生活中无处不有，对不对？现在在荷姆斯海峡也出现了，而且我跟你讲，你刚刚讲的，它所有的网页上面的所有的规范都写得非常清楚，而且它可以告诉你说，我就是伊朗政府，我就是 IRGC 啊，革命卫队底下的某个单位、某个分队，专门控制这个拉巴斯港到某一个阶段啊，你要从这边过的话。你就要付什么？付泰达币，或比特币，你要叫你用虚拟货币来支付，你只要支付了以后，你就可以安全通过，而且你在规定的时间、地点、航速都告诉我，我们输入资料，我们的这个快艇就不会去拦你这样子。结果有一艘船，他就真的付了多少钱？到现在不晓得，所以我刚才讲为什么国际刑警组要去追啊？不知道他到底付多少钱，然后他真的付了，结果一付，你知道吗？他才刚刚一出那个海峡，就被伊朗炮艇开炮就打他了，就干嘛就满脸豆花，整条船掉回去，结果是被谁害的？被诈骗集团害的。诈骗集团说好，你通过了，因为你已经付了泰达币，结果他一出去就被炮击了。所以现在就回去，被炮打了不敢讲，你知道为什么吗？讲了就对他自己没面子啊，对不对？他下次更不用贪小便宜再出去，你至少200万，你付20万，你想过你们？我们现在要讲的重点是，诈骗集团已经跑到荷姆斯海峡，冒充伊朗海军了，太厉害！诈骗员好有效率。对啊，大家就想这个不是玩笑，因为说一句实在话，其实老实讲，对船东而言啊，这是很丢脸的事情。你船长轻信这种诈骗集团的网页，而且还真的交了船，交的不是你的船了，是我们船东的钱呢，对不对？你交了以后，当然这件事情被揭穿了以后，比较不会有人受骗。可是我跟你讲，诈骗集团不会这样的，他不会甘休的，他下次再来，为什么？有利可图。所以你看到这件事情，你的感觉就是说，已经全球人民受害了，让诈骗集团猖狂，这也就算了。我们再去看巴拿马。巴拿马现在肥的流油，你知道？我讲的是巴拿马政府，你知道为什么？排队，荷姆斯海峡走不了了，我们去巴拿马排队，一排，天哪，要83个小时，平均一艘船要排3天半。刚岳老师已经讲了，很简单，为什么？因为它是运河，它不是海峡，对，它比海峡还要小，小到你只能一个船身过去而已，尤其是10万吨的超级邮轮，你就是要排队。那排队平常是多少？我告诉各位，平常要过去90万美金，大船90万美金已经很贵了，你会觉得很贵。对，现在要插队是吧？欢迎插队，插队费、插队过路费、排队费，你不用排队了。插队的过路费是400万美金，
还是有人付的。那我想请问你，巴拿马政府怎么说？你知道吗？这是合法的，这是合法的。我们以它的这个货物的这个及时性我们来安排它及时插队，让它先进去先出去。其实讲穿了就是 money talk。你怎么可以让别的船，因为他付得起这个价钱，所以他去插队呢？所以从90万到400万，我讲句实在话，那个就是对于这个产业的压力，而这是对不仅仅这个产业，是对全球供应链的压力。像这样的压力而造成了油价的飞涨。我告诉你，没有石油，我们连牙膏跟肥皂都做不出来，这是最基本的。如果再这样撑下去的话，我想请问你，巴拿马运河跟荷姆兹海峡还是这个态势的话，那人类会不会真的碰到景气的寒冬？不是开玩笑，再撑1个月到2个月，地球上就会发生，你就会发生很可怕的金融衰退的现象就会出现了。对，我补充2点，我觉得巴拿马政府呢现在就在效法环球影城的 Fast Pass， 只要你愿意花多一点钱，你就可以不用排队。对，如果你去过环球影城，你就知道，你就额外买一个 Fast Pass， 你就不用排队了嘛。他就来这一招吗？完全合法了。对，然后第二个我的感触是，我觉得现在美国跟伊朗终于有一个共同的敌人了，就在这个停战时间，他们应该要全球追杀诈骗集团，因为这个钱本来不是伊朗收，就是美国收的，就人家搞了半天换成诈骗集团拿走了。这个美国跟伊朗现在终于有个共同敌人，先把诈骗集团抓到再讲吧。